行过全世界，专业旅游上用心。100年旅行社带你世界爬爬照，享受自然奇景，欣赏建筑艺术，看见精彩世界，探索历史年轮。100年旅行社，中价位高品质，刚好你真亲切的服务。斯伯利特这个地方就是亚得里亚海岸的一个小镇，但是这里有很多岛，每一个岛都是曾经都是一个古迹。有的岛上在这个地方，很多地方都受过威尼斯统治哈，所以岛上非常漂亮。这是一个海湾，远远看哈，尾巴那个地方也是一个古迹。那看到岛上很多都是旧城区，这古峡哈，古峡拢是世界文化遗产。哦，大家大家拢看到海，树啊拢都多，橄榄树、松树、松柏非常的多。我要去吃早餐了。哇，早餐非常的丰富，太棒的早餐。有我最爱吃的橄榄跟蔬菜沙拉。这是我们的饭店，美丽店。今天第8天了。第8天对不对？嘿，嗨，早安！早安！到巴尤特啦！好，快点！这里是斯伯利特，我们要去走古城，等一下再回来坐船。海雅库，快一点！怎么车上还有人呢？亚得里海岸边的一个克罗埃西亚的第2大城。斯伯利特，我们可以看到这里停着有小船、大船，所有的船都可以进到这里。这古城是安怎古？就是安尼古啦哈，安尼有古老无？安尼有古老无？哈，古老的建筑物，加上野枣树，哇，形成一个很美丽的画面。可以看到古老的，也可以看到现代的。现代的就是现代人在喝咖啡的地方。这里看到好多的名车。宫殿里面，这个门口叫青铜的门口，青铜的门口。啊，这个古城就是长这样子，用青铜做起来。然后你们也可以看得见这个塔，这个塔就是那边的塔。来看这档的图，跟看顶馆的图。这个房子都是16世纪建的比较多哈，但是最古老的大概现在有1600年。这个是1600年前就建的一个古城。哇，这个古城好漂亮哦，里面都是卖纪念品。这1600年的古城。这是地下的城市。用的是小的，但是那个就像你建的一样，他们用的是这样的东西。这就是迄个王啦吼，起这个宫殿吼，有够古老吼，
古老的宫殿哈。你看顶管无牛呢，这个是无量殿呢。地下呀，地下宫殿啊。即马伫地下宫殿吼，咱看到即地吼，就是第3世纪的王吼，啊，就是伊住的迄个皇宫吼，啊嘛是因的钱币嘛是用即个，即地就是牛啦，吼，安尼中级就对啊，嘿，看起来毋是为着伊会用袂用吼，就是为着，因为这是地下宫殿，拢会饮水，啊顶悬就是咧藏物件。啊，这古早吼，1600年前吼，实在是，吼，这叫做先人呐、先人的智慧啦，吼，就会当起甲遮尔好啊，吼。王的石棺吼，但是我甲看是空的啊啦，吼，尸体若放在遮吼，无可能放遮久吼，因为遮拢总足湿的吼。在这个地方可以看到人面狮身像哈，因为16世纪的时候有埃及人一起来到这里哈，这个是罗马帝国的时候建造的，但是却能看到埃及的遗迹，看到用这样子盖起来哈，实在不简单。哈，古迹是每一个城市一个很重要的文化，一个城市没有文化就没有观光价值哈。这里是一个地窖、酒窖，酒窖可以放葡萄酒，也有做橄榄油啊，里面还有一个石磨啊，也是一个磨坊啊，都有。来到这里就是离不开这一些古老的遗迹，还有先人的智慧，古时候人的智慧所用的东西。这个国王就是建立这个宫殿的国王，古时候的宫殿就是这样哈，它是在海边啊，因为我们看到前面哈，前面有很多那个都是填海造地的哈。事实上，在古老的宫殿的时候，它是海的，所以很多海水都会跑进来。这个应该是古罗马帝国的文字哈，古罗马帝国的文字，每一块石头都有它的文字哈。松哥，不是你看无呢，我嘛看无。缸这么大，可能是洗澡用的，也可能放橄榄油用的，都不知道。那个是30几40这个是马桶。哦，屁股都坐在上面了。啊，台湾人有古城，有古城，嘿，古城墙，高墙，好古的，可以看到马桶，12世纪的马桶不简单哈。罗马意式，还看到罗马意式，是一口井哈，嘛是因家咧食水的重要的水源。哇，这个教堂非常的漂亮。我觉得你集合吗？李家集合，这是古罗马帝国的建筑哈。看到这一个好像来到了埃及，人面狮身像哈，因为古罗马帝国的时候有埃及人也来到了这里。哇，这个宫殿的广场。1600年的遗迹，这是一个宫殿。13世纪就开始在起啊。这个宫殿哈，本来嘛有一个墓，嘛是伊的墓，后尾较搁甲起这个教堂，这世界男高音在这里唱歌。这个是一个圆形的哈，所以它有回音，
所以唱歌唱起来特别的好听。在这边唱歌，然后卖 CD， 然后我跟他买了一个 CD， 他就跟我拍照了，唱得非常棒啊！斯伯利特的宫殿哈，哇，真的是很古老，好，罗马时代的遗迹。